困了，有点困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润奇。今天呢，没有半工半读，今天是半工半工。今天将会上演一整天的打工人。今天没有课，因为我已经期末考完试了。刚才刚结束早会，然后我现在要去录第一个工作采访。我们出发吧。我是看你，看这个主机。一起探索世界，寻找自我，倾听我成长的故事吧。OK。对啊，就是你在用了很多产品去在头发上之后，你要回去先把头发打湿之后，你要再先上护发素，然后再拿洗发水去洗，然后再上护发素。你要保护好你的头发，因为头发保护你，你保护世界嘛。就头发保护我的颜面，我保护它的生命安全。刚才那边是Jason， 哎，不行，我不能动它，老师刚弄好。就是他们就像一个小小的世界，他们会有新生的，然后他们会有种子、毛囊，然后他们会有自己的世界。那你是左边第二根脚？第二根啊，它最近刚长出来，我还没有请名字。有没有老朋友？有啊，就是刚才那个 Jason， 不是 Jessica， 他跟我陪伴我很久了。然后有的时候他们就会生老病死，就是离去，我觉得很正常的事情了，在人类世界也是这样的，头发世界也不过如此，也是如此。半工半工人要去上个厕所，好，马上。这跟人生也是如此，有时候你会被外力去。青春在留在眼中，长成了无人记录。我现在还在远程回复同事的微信。这第几个联系？这第四个，已经前面已经倒下两个了。这个理论其实也只剩40%左右，应该也不会撑2个小时左右。等会还会有另外一个，我撑到。8:30就来接班。那么现在是有的是每个人来接班，还是有的人来接班1个小时？如果40%，我可以撑够2个小时半。不对，现在是7:15。哦。今天晚上给他们充电的话怎么？充电的话，他没法充电，他是消耗品。光阴错过不再来。你还没有明白这个道理吗？寸金难买，成年的世界就是如此。我这会胸口在闪了，就是奥特曼该回来的7、8星。我其实昨天晚上3、4点就躺床上睡觉了，因为我9点起的话，我可以睡6个小时，也算不错。但是我辗转反侧，发现根本睡不着。脑子里全是全是英语听力。我就不该在睡前看那个抖音，满脑子都是在听力。我想起被听力支配的恐惧。你坐在这儿，然后还是在这儿电池消耗了一共7个零用器，还有3个在休眠状态，还没活过来。我不知道明天用哪个，我都不知道明天用哪个去面对生活。现在他们要拉群，要开一个会议了，新专辑的编曲，我去开会了。这比那个大概长一段，我那个现在只是编到了副歌。对，就是编到副歌后面的大间奏。您帮我扩展一次副歌就行，然后尾奏的话，看需求我们可以强收。强收的话也是记忆点很高。对，然后因为我一开始试的是觉得纯人声的话太干了，然后所以我就加了一个有底类的一个lo-fi 的钢琴，就是稍微带点音高的。
现在我要去进行我的晚餐。我今天早上吃了碗面，然后现在是大概北京时间10点嘛，然后终于吃上晚饭了。因为我其实是一个，如果工作没有做完，我很难吃得下东西。对，我其实我是比较难进行用餐的，因为我觉得吃饭就要放下一切，放松的去吃。今天早上是我们11点的早会，但是我知道这个我要撑一天这一顿饭。太忙了，真的。工作多少小时？我11点到晚上10点是11个小时。回到了。那我们收工吃饭了，拜拜。